雪山、河流、草原、山谷，当这些元素被大自然集中在一起的时候，那这里一定是一处绝美的景观。安吉海大峡谷就完美地展现了这样立体的风景。安吉海大峡谷的名气很大，我们也早有耳闻，一路从奎屯过来，几十公里的距离并不算远。从312国道向南，海拔明显在抬高，远处就是天山山脉，景观非常辽阔，没多久就到了安吉海大峡谷的位置。大家好，我是大旗子，我们现在呢是来到了新疆的安吉海大峡谷。安吉海大峡谷呢现在还没有正式的对游客开放，整个景区啊也都是在建设当中，但是呢景区也是非常贴心的给我们留了一个口，可以让我们近距离的去游览峡谷风光。那今天咱们就一起去看一看安吉海大峡谷到底有多壮观。曾经呢，安吉海大峡谷这里是可以开车过来的，后来是因为下雨过后地质疏松掉下去了一台车，然后为了安全起见就再也不能开车进了。现在呢在边缘地带，我们可以很清晰的看到已经有了一些围栏了，为了更好的保证游客的安全。站在边缘之后，确实能够感受到大峡谷的壮观。在峡谷之中奔涌的河流呢，就是安吉海河。安吉海河发源于伊连哈尔比嘎山冰川，是高山雪水融化汇集而成，每个季节因为水量的不同，水的颜色和奔涌程度也有所不同。日积月累，规模宏大的冲击扇，河谷像一把伞一样向北张开，气势恢宏，如脱缰之马，一泻千里，堪称地质奇观。安吉海大峡谷呢又叫红山大峡谷，我们站在高处向下看，就可以看到有一些山体啊是呈红色，有一些呢则是呈黄色，给人的感觉就像是丹霞地貌。整条峡谷长30公里，谷底最宽处达到了300-400米，最窄处只有2-3米，两侧的岩壁似刀砍斧凿，近乎垂直，目测落差至少在300米以上。巨大的落差，近乎垂直的角度，让这里立体感十足，视觉效果非常震撼。我们一边沿着边走，一边看着这么深的峡谷，不自觉的腿总是会打哆嗦，就感觉非常的紧张。大家如果来到这边的话，一定要注意安全。除了安吉海这边之外，大家肯定对独山子大峡谷也不陌生。其实这两个峡谷是同属于一个峡谷两端的。在安吉海这边呢，我们就可以看到更加丰富的色彩。如果是夏天来到这儿的话，周围的草场全部都是绿色的，再搭配上黄色、红色的山体，颜色会非常的丰富。